农委会今年催讨用在照顾示范计划头一批系通出全台湾31家永正市的农委会设置的用在照顾站，途中没有提起是由苗栗市农委会通过申请，希望打破无休用的农地不通，将采地的色差、采地的休闲用在林业，带入到三期都方，本农人家的生活做得安然自在。他喜欢水，但是也不是每天给他水。长年农民上山建设，种芦笋的优良，韩国本方言两芦笋一之中，在外后种农还有泥水空间视察公司，后言都知道好多一多。东方啊，反内方啊，全部讲 OK 啊，岩壁，要岩壁，他们都看有机会还可以再来。也是苗栗市农会争取农民会绿色照顾示范站计划，利用用地的限定空间设立绿色照顾站，用绿色车、绿疗椅、绿照顾三台黑心领养，安排到林口厂同乡村服务，提供本65岁以上的农会会员来使用，来乡下照顾退休的农民朋友。如果像一般的青青农，一片农地也得上坡，在一步下可以用枯枝伐叶，用来种作。中法错错要得去哦，过有得个美术课程挖土啦，吼、哦、做手工艺啦，要得全部，嗯，就讲可以培养的退休人有多一只生活，生活的空间，来要得他打富强人生。苗栗市农会表示讲，一下农村人口老化问题都严重，为了照顾卡多些嘅农民朋友，特别设立绿色照顾站，希望大鹏可长好多嘅绿色农业奉献永生的方法，带着其他企业同村里都好。唔但漳州的宣传都是农药，杭州的提供老人家消费交流的平台，就有一大好处。下个新闻用到，每日报道。